加拿大的华人亲人们，你们好，我是老胡，在多伦多向你问好。今天是2022年6月2号，星期四，农历5月初4。今天的主要内容有：新冠肺炎加拿大疫情数据，多伦多猴痘疑似病例增至7例，约克区民宅起火，25年首次2次加息0.5%，气候变暖致安省蜱虫泛滥，加息方式买家卖家都影响，安省省选今天举行。多伦多湖畔帆船2人死亡。下面看一下具体内容。首先是疫情的情况，安省疫情，安省6月2日新增1038例的确诊病例，今天与病毒有关的死亡人数增加2人，累计死亡已经达到13265人，住院治疗人数为670人，重症监护室有119人，60人需要使用呼吸机。省实验室昨日总共完成了10783例的检测，阳性率为7.2%。截止到昨天晚上，安省总共注射了3339万剂的新冠疫苗，12岁以上一剂注射率达到93.2%，完全接种率为91.3%，18岁以上有60.3%的人接种了3剂疫苗。魁北克疫情，魁北克6月2日新增699例的确诊病例，住院治疗人数为1105人，比前一天减少34人，死亡人数新增6人，累计死亡已经达到15433人。截止到6月2日中午，全加拿大累计确诊大概是388万，比昨天增加1700多人，累计死亡大概是41070多人，比昨天增加不到10人，累计治愈大概是356万，现有确诊大概是27万。多伦多猴痘疑似病例增至7例。多伦多公共卫生部门公布，截止周三1日下午，确诊猴痘病例仍为2例，对病毒呈阴性反应的上升至10例，正在被调查的疑似病例增至7例。多伦多公共卫生部门于5月26日公布首例确诊猴痘病例，5月31日公布第2例确诊病例。多伦多卫生部门表示，正被调查的疑似病例患者全部留在家中，正在康复中，当局已在这批患者身上取样，检测是否受到感染。疑似病例的定义是患者出现皮疹，以及曾经接触确诊或有病毒体征的与症状患者，曾前往已发现确诊病例或曾接触受感染动物地区的人士，没有联系但具有包括皮疹在内的所需体征及症状的人士，亦被纳入疑似病例中。猴痘是一种罕见病例，来自引起天花的同一病毒家族，但感染后的症状比天花温和，但可引起发烧、头疼、肌肉酸痛、疲惫、淋膜结肿大及全身病变。猴痘一般会透过呼吸道飞沫直接接触损伤皮肤、体液，或间接接触受污染衣服或床单，以及从人与人之间的密切接触中传播。多伦多卫生部门强调，该病毒不易在人与人之间传播，也不像新冠病毒那样容易传播。猴痘传播缓慢，似乎需要长时间接触或皮肤接触才会受到感染。约克区民宅起火，约克区警方表示，1日凌晨4点40分的时候，位于迪尔帕斯路上的一栋民宅起火。警官表示，当时无人在家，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不过，这是一场严重的火灾，严重到安省消防局已介入，这一整栋房子都已被大火吞没。目前起火原因仍在调查中。25年首次2次加息0.5%。加拿大中央银行如市场预期，宣布将其基准利率调高0.5%至1.5%，这是央行近25年来首次连续2次加息0.5%。经济分析员已普遍预期央行会在近期宣布加息0.5%，以压抑持续的高通胀。央行于3月份的议息会议后宣布加息0.25%，到4月份更宣布加息0.5%。央行的行动已令全国炙热的楼市得以降温，令准买家暂时却步。根据加拿大统计局的数据，4月份加国综合消费物价指数是6.8%，主要是受食品与楼价所推动。气候变暖致安省蜱虫泛滥。在加拿大，蜱虫是一种极其普遍的害虫，之所以让人害怕，是因为蜱虫容易导致感染莱姆病。研究人员说，预计今年加拿大大部分地区携带莱姆病的蜱虫流行率将比以往任何时候都高，提醒大家在户外活动时一定要多加小心。据报道，加拿大知名歌星比伯在 Instagram 上发帖承认自己患有莱姆病。他在帖子中写道，很多人一直在说看起来面如土色，像嗑了药，他们不知道的是，我被确诊患有莱姆病和严重的慢性单核细胞病，它影响了我的皮肤状态、大脑功能、精力和整个身体健康。这些事情和进一步的说明都会出现在 YouTube 的个人纪录片里，到时候你们会知道我是如何应对和克服他们的。这些年我过得很艰
艰难，但好在获得了正确的治疗方法，以克服这种目前看起来仍是绝症的疾病，会带着更好的状态回归。不骗你们，植被丰富的加拿大是莱姆病的高发地区，尤其最近几年全球变暖，蜱虫大量繁殖，导致患上莱姆病的患者大增。最令人感到担忧的是，蜱虫会传播对人类与害虫有害的莱姆病，并非所有的蜱虫都携带有莱姆病的细菌，但黑腿鹿蜱最有可能。专家表示，通常蜱虫决定开始吸食一个人的血液的时候，它会停留至少72小时，它会叮人之后会给人一种麻痹的感觉，所以我们无法感知蜱虫的存在，它们就会越来越猛地吸血，直到吸饱了，它就会自己掉下来。莱姆病的症状通常包括乏力、畏寒发热、头疼、恶心、呕吐、关节和肌肉肿痛、淋巴结肿大。如不及时治疗，可能会导致更严重的症状，如神经系统问题、心脏病、面瘫和关节炎。有些人无需治疗就能康复，但是还有一些人必须接受治疗才能恢复。对那些无法自愈的人来说，他们可能会出现头疼、面瘫、关节炎等症状。急性莱姆病可能会导致神经紊乱。加息房市买家卖家都受影响。6月1日，加拿大央行将基准利率上调至 1.5%， 并暗示即将进一步加息。一般来说，央行降低利率是鼓励借贷和投资，以刺激低迷的经济，而提高利率是因为过热的经济需要降温。央行表示，由于通胀持续远高于目标，并预计在短期内走高，央行继续判断利率将需要进一步上升。受影响最大的可能是加拿大的房市。加拿大全国平均房价已经连续跌了2个月，预计还会进一步下跌。虽然这对卖家来说是令人担忧的，但对买家来说可能是个好消息。无论是买家还是卖家，无论他们在房市的哪个位置，每个人都会受到这次加息的影响。虽然较低的价格可能会对买家有所帮助，但许多人会发现他们的抵押贷款成本将远远超过他们的预期。低利率已经不复存在了，人们需要意识到这将增加他们的每月成本，他们不得不延长他们的抵押贷款期限，以将每月还款额降低到他们可以负担的水平。安省省选今天举行，安省选举局在124个选区设有7000个投票站，约93%选民将在速度和效率更高的电子点票地方投票。今天晚上9时投票结束后，省民将了解谁将于通胀上升的时候，以及经济从一长2年来导致了13300多人死亡的疫情中，此期间掌管本国最大的省份。多伦多湖畔帆船2人死亡。多伦多警方表示，周三凌晨12点10分，靠近汤米汤沃森帕克的安大略湖一艘载有10人的船翻船，事故造成2人死亡，有8人获救。这艘船当向东北方向驶入港口时，撞上了防波堤的岩石。警察到达现场后，从水中救出了8人，2人失踪。当船被从湖中打捞出来后，发现了2名失踪人员，一名34岁的男子和一名25岁的女子，2人死在船内。目前警方正在调查事故的原因。汇率和天气预报：6月2日的汇率是100加元大概兑换528.2元人民币。明天6月3号的天气预报：渥太华11度到24度，少云；多伦多10度到22度，少云；温哥华12度到16度，有雨；魁北克9度到13度，有雨；卡尔加里11度到22度，少云。以上就是这次的主要内容，衷心感谢您的支持。